多少回故地咏怀，多少回热泪盈眶。至今这辈子平松飘忽，坎坷动荡，有太多的无奈，太多的迷惘。上山下乡，比同龄人平添几许悲怆。知青像一个个音符，把每个音符串联起来，就是一部浑厚的命运交响。蹉跎知青路，峥嵘岁月长，在时间的每一个刻度里，都涂满了生活的色彩，都装满了生动的畅想，都挤满了生存的艰辛，都充满了生命的顽强。一次阅历是一份期许，一番感悟是一段华章，磨难修身，刻遍人间清浊，贫寒励志，能知天下兴亡，天道成祥，江山易向，君知否？靠执着挤进梦寐的学堂，靠才华追捕生命的质量，靠自强凸显人格的魅力，靠拼搏赢得朋僚的探赏。人生有挫折才美丽，事业因逆境而辉煌。正是知青多砥柱，厚积显锋芒，忽恐愁时短，拼将热月光，几番骤雨人犹见，一旦良辰鬓巧霜。今天世界变得多彩了，心底却并不虚妄，人类变得复杂了，心底却依然善良。有艰难困苦的历练，有高天厚土的滋养，学会了宽容，心境自然清幽，才透离得失，心态自然反常，做人清浓而易淡，处事致远而行方，少风苦雨中身润，壮烈情心半释放。来吧，打开尘封的心窗，四十载宠辱不惊，看乾坤嚣张，昔日留下几多惆怅，几多激昂，单一间日月送走青春，献一半心香共走高堂，抓一腔祝福了却姻缘，攒一份美的传给儿郎。知青年代已经久远，可我们无法大忘，知青现象已经终结，可我们常爱联想，知青是一部史诗，清美凝重，婉转跌宕。知青是一种精神，百折不挠，任由风浪，白日放歌，笑绪千百情节，青春作证，新书百味沧桑。我们不为万象所迷惑，我们不因无为而感伤，苦些从来和欢笑同样，华发应该与同心共享，相约寻觅山乡野趣，取会别之有爱，快乐全掌，热爱生活，豁达更平积淀素养，常相忆，莫相忘，知天命，当益壮，人过中年才未尽，月横西岭之泥香，情怀滚烫，思绪飞扬，让我们荡起心中的双桨，那些逝去的芳华必将书写壮丽而凄美的历史长卷，那些岁月是我们人生的起点，那些岁月永远不应该忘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